光仔们早中晚好啊！这不是青鸟寄来了吗？换了几个物品。我真的很喜欢这个挂着蓝宝石的坠子啊，所以我们来搭配一下，看看哪个发型更适合。初始宝宝简直是稳定发挥哈，简直是怎么搭配都好看。这个还行。哇塞，这个不错，不错。呆菇也挺好看的，妹妹头也好看。哎呦，香蕉皮也不错哇，好看，好看。哇塞，进场永远的美女，单变也是很美哇。哈哈哈哈哈！老头胡子把钻遮住啦。雨妈也好好看呀。卡卡不错不错。哇塞，评估感觉完美适配呀。这个度假风的也不错。哇塞，这个挺好看。挖去，我觉得这个好看。大帽子直接遮住了上面。光污染。爆看，爆看。这个还行，这个还行。哇塞，花环宝宝好看耶！鞋带也挺合适耶。哇塞，哇塞，这个也挺好看。哈哈哈哈，丑偶！哇哇哇，虚荣宝宝好好看。再戴个耳钉。哈哈哈哈，像一边一个坠子。哈嘿哈哈哈哈，这个完美解决了一边秃的问题。光污染。这个小细头挺好看的。这个也挺好看的。这个还行。哇塞，这个挺合适。
塞，哇塞，这个新发型好美，哇塞好美啊，美得我要没了。我去，这个好适配呀，好美呀，好美呀！这个挡住了，看不见等于没带。我去，这个可以呀，好帅呀！好了，光仔们，最后还是换上我的双马尾。哇塞，我这一身简直绝了！我怎么这么会搭配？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哦 my god， 简直好看死了！好了，宝宝们，今天就到这啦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